妈，政府打了没有？打了的。打了，燕姐就开店。看嘛，怎么办？昨天为了啥子啊？就是为了那个家伙。快弄哦！红娃子，那个打伞，我不操作。好矮哟，根本都捡不完。燕姐，那也是现在嘛。要是像我们小的时候，我们那个年代还轮到我们捡，早就在那个捡完了。把伞给我打好些。哇，那捡起都不想走哦，好爽哦。嘿，设计师，听说那个家伙如果是活的话，一对的话，可以在北上广换一套房子。你们俩姊妹扔到那个东西，那个可以是个死家伙。这是看媳妇里面想我才来的哦，要是个娃儿我也是不得来，那么大的雨，那好船子嘛那位。有那的雨我想来。谢谢妈妈。这罗燕姐好大的雨啊！我没捡够啊。这娃那不捡的话，雨太大了。要是我活着的话，我是捡就不想走了那么多。我。这边这来老李的里边，我给你倒点来，来多好了。不要，我们吃不完的。吃不怕不怕。那就是娃儿和媳妇儿好吃，看嘛你个妹妹吃。我送给妹妹吃。没有妹妹不怕不怕。到这嘛，我们吃不完那么多，到这。不怕。到这就。端回去吃，不怕弄。那都不好意思。没事，不怕端回去吃。这个就是妈把他，那就谢了哈。不然你认错人了。谢谢了姐姐，那就谢了姐姐，谢了哈。要得。传闻嘛，那个是不指示，那么大的要把混在去捡泥巴，后这么指示的你不指示啊？把混子干嘛那么多？我跟你说到了哈，大家好，我叫李远燕，昨天吃饱了没得事干，非要去捡泥巴。媳妇要吃啊？媳妇要吃，那媳妇要吃你多捡点量点点，够不够了嘛？爸爸够了，够了。哦，够了吧？哦，不够嘛，我一起捡嘛，那够了就算了嘛。教姊妹们一个快速模板的方式哈，把它的头挖一刀，放到开水里面煮个2、3分钟，刮破了。你不要问我是哪门晓得的，问就是手抖音。抖音。要辣，哎呦，那青鼻子哦，煮一点水不去煮。我们赞那个煮个心呐，哎，要辣就说把它蒸啊。燕姐，一半爆出来喽，后面就交给你喽。好嘞，姊妹们，今天罗田这个拌你们饭。加入我们的蜜糖水。红娃子，火没算大了。哇，有锅巴。哎呦，那锅巴哎呦，开饭了。谢谢哥哥。不客气啊，多吃点啊。专门来的这香哦，你把脚都起嘛。那么多，哎。别老是整料了。他说，哎，好做香。这个季节拌你们饭真的是香。我皮了，回来吃啊，搞不赢了，兄弟。要得，当然吃，当然吃。